宗哥，照片收到了吧？我跟你说，这帮人，他闻着味儿都能窜到你们附近去。刚才还给韩总打电话，说几十万买。这个视频要是曝光啊，就等于坐实了你们俩的关系。韩总让我现在去接你。是他们对我的生活造成了骚扰，我跑什么呀？南初姐，主要是这次情况是真的有点糟，谁能想到新闻发布会都没办法平息舆论？要不你就听宗哥的吧啊。 你不为自己考虑，你也得为林路潇考虑。他一个消防员，天天要出任务的，你不躲，难道让他躲啊？你好好考虑一下，有消息尽快给我回复。 对对的对对啊！等一等等一等。你想清楚了，现在林路骁家楼下全是狗仔，他们今天白天出任务都被拍了一路了。 喂，你到哪儿了？我刚刚都到家楼下了，但是我发现有狗仔，我就回炸你了。我听宗哥说，你今天出任务被拍了一路。对不起啊。没事儿，有什么好对不起的？这不是侧面说明了你火吗？你别往心里去了。我准备让宗哥来接我了，一直躲在这里也不是个办法。行吧。 现在只能这么办了。有什么事儿，随时给我打电话。好，宗哥，来接我吧。火灾火灾！唐山庄七栋三单元发生火灾，出动一号车、二号车、三号车。 这可能是我离你最近的地方了吧。 被曝是母女，南初国际以后的亲生女儿啊！咱们身边还有这么大的瓜，哼！真没想到，南月如竟然是南初的妈妈。是啊，齐齐齐一伙，他他他。王班长，香蕉没吃完呢。我觉得是营销号瞎编的，同一个姓就是母女啊，我不信。也不是没有这可能，南这个姓多罕见，我们只是没有往那方面想罢了。不是。 林芝，林芝，林芝，林芝、啊，林芝、啊，林芝、啊。啊、哎，行行行，少来点，少来点。省省，师傅还有徐好，蔡阿姨。好嘞，好嘞，谢谢。 这，哲，你是不知道，现在网上、啊、是什么人都有，他们有很多人啊，都不了解事情的真相，他们也不想知道，就是躺在沙发上啊，动动手指，就把这信息给发出去了。他们也完全是一种个人情绪的一种发泄，就是把生活中的那个不满呀、啊、跟恶意呀、啊，就肆意的散发到别人的身上。你要是在意这些评论的话，那你就输了。 我明白，你不用劝我，我不在意。你明白，咱俩兄弟多少年了，我还不了解你吗？其实对我个人的那些看法、说法，我真的不在意。但现在讨厌的是，他影响到战力，影响到所有队员。我这……唉行了，你还是想太多了。 就网上那些吃瓜的带节奏，怎么把你也带进去了呢？不，你看现在队里有一个人怪你的。